开唱，任贤齐自认爱忘词，是不是男星都爱上了在造型上玩花样？上周末，47岁的老男人任贤齐登陆上海开演唱会，红红火火的一身装束，乍一看还以为是东方不败来了。很开心，也很荣幸能够来到上海跟大家见面。上海最近天气好像很热，我终于了解原因了，因为你们都在这里，你们太热情了。一贯言语幽默的小齐当天也拿自己的歌词记忆力开起了玩笑，而五月天和周华健真是倒霉至极，躺着也中枪。其实我们很简单，如果会唱的就跟着我一起唱好不好？因为那个大荧幕上面我们会打字幕，如果你记不起歌词，你就看着跟着一起唱。但是如果说上面打的跟我唱的不一样的话，请以我的为准好不好？我想除了五月天跟华健之外，应该我排第三吧。乐翻天综合报道。